哎，为什么不垂直？哎，您说会撞到。但是孩子有的小朋友说，哎，老师旗杆那个旗杆是直的，但是因为那个旗子很轻嘛，无所谓，对不对？但是我们起重机有时候在高空吊挂作业的时候，风很大，所以它这个一定会晃，所以它避免撞到或者线会缠绕到，所以它会倾斜。那刚刚我示范的是一个定滑轮，那现在你看到动滑轮怎么做呢？这个动滑轮，这个这样对吧？这个滑轮是不是变成上下运动？这样就变成动滑轮。刚刚的是定滑轮。好，我们现在好早上的课就是要把它这个有关杠杆滑轮的东西把它整合在一起，好，这样子，这样 OK 哈。好，我们现在呢，好，你们拿出。